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鱼，双击加关注，找我不迷路。今天呢，我们给一个安徽蚌埠的大哥来维修一款户外电源。据这个大哥说呢，这个买的时候差不多400多，目前不慎进水了，导致呢现在开关机没有任何反应。像它这种灯呢，不管是钓鱼还是户外露营都是比较方便的。你看还有一个背带它是一个12伏输出的，这边呢这个接口是它的一个输入接口，说明呢它这个内部的主板应该是一个筒口的。这边呢是它的侧灯开关，然后呢现在这个灯没有任何反应。这边呢是它的一个手机充电接口，这一个是干嘛的呢？这一个是用在一些特殊的设备，比如说我们钓鱼、户外露营，接一个灯可以接在这里，插上之后呢牢牢的固定死，这样比较牢固。下面呢我们就是来拆开看一看它这个内部是什么情况。这边呢就是它的内部电芯，我们来看看，我去，整个都进水了。然后呢我们再把这个亚克力板拆下来，走这个顶部呢再拆装。它这个电池呢原来耐用程度不是很好了，这边呢我们就拿下来了，这边还断了一根线大家看到了吗？然后呢电池给它慢慢的顶出去。我去，这个电池应该这个大哥有修过，板上的一些这个均衡线呢也没有了，这个明显就是属于一个2次维修可能是搞定不了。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大家有时候出现了问题，不要盲目的自己去拆修，你不仅搞定不了，而且呢，你如果操作不慎呢，还有可能会导致短路、起火的这样的问题。还有呢，就是加大我们这个后期维修的难度。你看，像这边稍有不慎，把哪根线给它整断了、整折了，后期都不知道焊接在哪里。你说这样搞，它肯定是不行的。尤其这个线你要是焊接错了，后期一通电，很有可能呢又会把这个主板给它烧坏，这样呢只会扩大它的损坏程度像它这种问题呢，应该最开始就是这个电池进水了，导致了漏液生锈，才不能正常的工作我们来看一看这一边，大家看一下，这边呢明显都有漏液的痕迹，像这种电池呢肯定是不能用了。它这个是一个12节装的，12节装的。最开始这个大哥告诉我是10节装的，大家看一看，2、4、6、8、10、12。再来看一下这个保护板，大家看一下，这边呢整个都烧糊了，这个保护板呢后期肯定也是不能正常的使用，这边都透了，烧糊了。这个呢应该这个大哥之前也是自己有搞过维修过。正常的话，这个保护板这些焊点呢都是有线的。这里呢我们就不着重的去测量这个电池了，因为已经彻底损坏了。这个大哥也说了，要给它重新换这个容量大的电池我们来把这边给它拆掉。下面呢我们就是把它焊接起来，我们来一步一步的维修。这个电池这一块专业的事还得交给专业的人干因为这个自己不专业，搞不好呢它有风险。俗话说得好，术业有专攻这边呢我们就给它焊接好了，焊接好以后呢，我们给它涂上这种硅橡胶，让它更牢固。这样呢我们就给它放在一边，慢慢的固化。这边呢我们可以给它抽出来下一步呢就是来解决它这个电池的问题要想让这种户外电源或者户外应急灯耐用我们必须呢要用一些这个容量大的、口碑好的电芯，这样呢它后期才能更加耐用。这个电芯呢我们给它选用的是这种3星的单节容量的2500毫安时，它的内阻呢是13。后期呢还要给它找一个这个主板，把它这个给它换下来。下面呢我们把这边给它拆掉。这就是它原来内部的一个主板，非常的小，应该是电池短路，或者说这个大哥自己焊接用这个烙铁掌握不了这个温度，把这边给它烫掉了。这种应该不是短路导致。下面呢我们就是来操作这个电池，把它焊接起来、串联起来，最后呢来一步一步的给它操作修复它然后呢把这个电池与电池中间给它放上这种绝缘纸它这个原装呢中间是没有任何绝缘的，好像是用胶给它粘在了一块然后再去焊接，这样呢很不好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固定我们下一步裁剪裂片，给它进行一个焊接。好了，这个裂片呢我们就裁剪好了。这边呢我们就焊接好了，然后来焊接它的另外一边。
这样呢，这个电池组啊，我们就给它串并联好了。串并联好以后啊，我们要给它进行一个绝缘，就是把它的外表给它绝缘起来。在做绝缘之前呢，我们把这边给它留一根引线出来啊，后面我们后期连接这个主板。折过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把这个主板给它固定在这里，涂上胶，给它进行一个固定。下一步呢，我们就来一步一步的先把这边给它连接起来。这个线呢，我们用的是这种硅胶的线，比较柔软。然后先走它的总的户籍开始焊接。直到目前呢，它的这个主板的连线我们就给它连接完成。最后呢，我们把这边给它做上绝缘。包成这个样呢，可能有很多老铁就会说了，那这不影响散热吗？其实我只想说一句啊，绝缘如果都做不好，何谈这个散热呢？这样呢，不管是它这个连接点也好，还是这个金属裸露的也好，是不是？我们就完全的给它安装到位了。然后呢，我们再来装入这个壳体比对一下。大家看，它这边呢还是有空间的，并不是说装在内部特别的拥挤啊，是有空间的，是不是非常完美？这个线呢都给它固定一下。这个时候呢，我们来测量一下板前与板后的电压。先来呢测量它的板后电压。大家看它的板后电压呢是10.89伏，因为这个电池的电量不是非常的满，后期充一下电就可以。这里呢也是一个10.90，说明呢这个主板就是一个可以正常工作的状态。这边呢空隙啊，我们尽量的是用一些胶带给它进行一个加固，因为这个大哥呢比较喜欢钓鱼啊，尤其害怕这种电池渗水再次导致损坏啊，跟我再三的叮嘱，一定要把它这个绝缘能做的尽量给它搞到位。其实做这个绝缘呢，你想要把它搞的是扔在水里都不会渗水，是绝对不可能的。即使这个电池不进水，但是它这个主板呢也会进水，没有办法说给它做到是滴水不漏啊，那种是不可能的。我们只能说以最大的程度去避免这一块，能让它尽量不进水的就让它不进水。所以说呢，我们要把这边要给它烘粘一下，因为这边呢是它的电池底部啊。好了，这边呢我们就给它搞成这样。这边呢是没有办法搞的，因为这边有很多线材，即使我们去给它弄了呢，后期也是起不到任何作用的。这个时候啊，我们就可以一步一步的给它进行一个装机。在装机之前呢，我们把这边的焊点也给它涂上这个胶，起到一个加固绝缘的一个效果。然后呢，我们再来接入它这个连接线。
焊接这个之前呢，我们最好呢是把这个电池给它装入这个壳体以后再去焊接，因为我们这样焊接好以后，这个电池啊可能不是太好安装。这边呢给它贴上这个泡沫棉啊。按压到位，就是一个这样。你看它这个底部啊都是有这个橡胶圈的，就是主要的就是起到一个防水的作用啊。然后我们来把它的底部先给它安装起来。边上呢，我们可以适当的给它挤一点的这个硅橡胶啊，进行一个加固。不要挤得太多，适量就可以。下一步我们就可以来安装这个灯板了，这边胶干了也差不多了，一步一步的安装，不要着急。至于能不能成功的修护，大家拭目以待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焊接它的这个主板。这个主板这边呢，我们一定要看清它的极性，不要焊接错了啊。我们来先焊它的正极。然后再焊接它的负极。好了，这边它的正负极我们就焊接好了。大家看，这边的电量呢已经正常的显示了，现在它的电量是35%。既然它这个电量表已经正常显示了呢，下面我们把它的这个灯线再给它装起来。这个灯呢也亮了，然后我们来调节一下，是不是？这边呢我们再给它涂上这个胶。这边我们把这个主板给它进行一个保护啊，避免呢这个我们装回以后啊，这个金属部分万一接触到了这个主板上的某个元件，会导致这个主板损坏。这样我们给它隔开这种问题啊，基本就能避免了。然后把这边的接口这里给它涂上这种胶。让它更牢固，避免让这个接口啊时间久了会出现脱落的迹象。下一步我们就是来把它装回这个原位。好了，这样一个户外应急电源呢，我们就成功的给它修护了。下一步我们找一个插口来给它进行一个充电测试，看看充电正不正常。依然使用我们的这个万能充啊，当前的电压呢是12.6瓦，插上。大家看到没有？这个充电电流呢是1.97安，说明呢充电是正常的。把它拔下来。开关啊设计的不是非常合理啊。我们按压这个看电量的时候呢，它这个灯也会亮，这样呢就感觉不是很好了。下一步呢，我们找一个线材来给它进行一个放电测试啊。找一个这种直流的插头，我们先来测试这一边，接一个电机，看看能不能正常的运转。大家看这个电机呢是一个可以正常运转的，说明呢它这个输出接口啊是没有任何故障。下一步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充电。看看这个手机能不能正常的充电啊？大家看到了没有？也是一个可以正常使用的一个状态，正在充电啊。然后呢，我们给它拔下来，再插上，是不是？充电呢也是一个正常的。直到目前呢，它的充电也是一个正常的，输出也是正常的，手机充电呢也是正常的，灯光呢也是一个正常的，各种各样的模式都是可以使用的。这样呢，这个便携式的移动电源呢，我们就给它修好了。这样修好以后啊，要比它原来的这个电芯啊更耐用啊。因为它原来的用的是国产电芯，单节容量是2000毫安的，我们用进口电芯单节容量呢是2500毫安时的，这样呢它的容量呢又提升了不少。这种电源呢，不管是我们户外旅游、钓鱼，只要有一个这个小电源，便携式移动电源呢，都是非常方便的。同时呢，也非常感谢这个大哥的支持跟信任啊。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我们下期再见。